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，第48首，宋陈章甫、李琦注。宋兵江湖，李琦，祖国南方代边防，中华李老。东阴定，青山吊壁冒云间，塞马车轮书高扬，兵荒马乱火贪赃，秋夕何必用带霜。福鼎提携万贯，不欠的讨债出亡。东门广九引我走，先天万树盖鸿蒙，罪过不敌别人望，有谁空望过英歌？江河龙套遍天下，紧靠天就打不定。兵家有言立极阶，洛阳行主看叹息。闻得高陵相识多，八卦照见。天意合。1. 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